根据预测是2030年，我们的老年人会达到10%至15%左右，所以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可以去准备这样子的一个服务。长照中心启用仪式这天，一众慈济志工以及洗肾中心护士们齐聚一堂，虔诚拜金，祝福长照服务顺利推行。长照中心的设立，无疑为长者们提供一个得以投入社交活动的空间。所以我们从我们自己的洗肾的病患开始，他一个星期洗肾3次，他早一点来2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他就有机会一个星期做运动3次。有一些老人因为家里的不方便，厕所的太小或者是一些障碍物，所以他们洗澡的次数是非常少。那他们来到这边，他们也可以沐浴冲凉，也由我们的护士来帮他们做这样子一个服务。下午班次的肾友们在慈济志工的陪伴下，体验中心的设施及小游戏，轻松愉快地消磨等待上洗肾室的时间。我们能够在这里能够给他更贴切的一个陪伴和一个关心。我在这里很少说话的，你来这边也话比较多，因为他们每个人都去工作了，有时候我一个人在家，所以我很喜欢来这里，喜欢玩什么就可以去玩哦，而且就可以谈天。祈愿长照中心在诚与爱的经营下，让更多有需要的长者重拾笑脸，让晚年的人生依然多姿多彩。大爱新闻彭敬贤、刘志渊，马来西亚采访报道。多一份善念，多一份平安，一人一善，远离灾难。